大家好，我黄秀丽是沙浪恩惠的林子家的负责人。感恩呢，上个星期六3月9号，有6位来自这个 Rhythm Foundation 的volunteer 来到我们的中心，来陪伴我们这一群长者来下棋，真的是很感恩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活动，不但是一种的娱乐，也帮助让他们的脑筋能够动一动。所以我要借助这个视频，希望更多各界善心人士来探访我们，关心这一群无依无靠的老人。你们的关心增添他们的欢乐，谢谢大家。